可以來這邊拍攝，是因為你有會員嗎？哎。知道我为什么要买手套了吧？海報都是如履冰冻。从日本回到台湾，我现在的所在位置呢是屏東的萬巒，在這個露營場地非常的大，而且有許多的關卡。之所以有這樣子的鋪陳，就是為了要參加 Defender Trophy。看着一輛輛擁有沙光深黃或凱西克綠塗裝的 Defender， 曾譽為越野界奧林匹克的駱駝奔 Camel Trophy， 仿佛重現眼前。這場始於1980年讓 Land Rover 一戰成名的極限賽事，經歷停辦與 G4 挑戰賽的短暫接棒後，終於在2021年以 Defender Trophy 之名正式重生，並於2025年一躍成為全球賽事。各區冠軍將會師非洲與 Tusk 基金會展開為期21天的野生動物保育任務。但在踏上非洲大地之前，選手們必須挺過充滿考驗的殘酷預賽。而對我們這些體驗2天1夜表演賽程的車迷藝人來說，搶的不是晉級門票，而是學習這份傳奇的探險精神。我旁邊的這輛車呢，就是 Defender Trophy Edition。除了擁有 Trophy 的彩貼，也擁有了許多具備越野指標的配備，不論是20寸的鋁圈、呼吸管、車頂架、側梯，甚至擋泥板，連內裝都有相應的鋪陳。這個就是全台限量50輛的 Trophy Edition。那這一次的比賽呢，除了車款操控之外，也有體能上面的訓練。那話不多說，我們就直接着裝準備上陣吧。大家看到這個畫面，這不要害羞，你台灣。還好我有先見之明哦，今天就直接穿運動褲出門。原廠替我們準備了 T 恤跟參賽的背心，另外就是手套跟水壺，就這樣。但是我個人在這次出門做了一件非常敗筆的事情，就是忘了帶護膝。這個這樣，對，你只要轉一圈掉，有相接，了解。內側，對，抽起來，穿到這2個交叉的中間。從繩結開始，本以為這些辨別方向、尋找目標、帶有大地遊戲色彩的活動，便是 Defender Trophy 的全貌。對成年人來說，就好似回憶童軍生活。殊不知，這一切正是原廠試圖讓我們放下戒心，以為一切都還在自我掌控之中。因為接踵而來的，則是在磨練心性之外，真正對技與體的嚴格考驗。我絕對不要用跑的，因為在體力有限的情況下，不一定會比較快。慢慢來比較快，跟 off-road 一樣。來，我的左腳抽筋了。你是抽筋還是扭到？抽筋。抽筋，抽筋，我剛好是那个那叫什麼肌，小腿呢是
非常基要。果然，這種活動就是救護人員是非常重要的。謝謝有你們。虽然發生了點拉扯的意外，幾經思考之後，我們決定還是將片段如實呈現。除了告訴各位日常運動的重要性，也警惕自己，再簡單的關卡都不能掉以輕心。不過，看在輸人不輸陣，外加運動加精神的份上，腳痛還是得撐下去，因為接着要面對的可是專屬於 Defender Trophy 的拿手好戲。这邊剛剛看就有好幾個舉腳的動作出來。對，那這個時候看到其實它學習系統，它會介入打滑的部分、空轉的部分，去做重新分配扭力。然后它是一個 S 型，可以。不大一點點，然後到這邊，我覺得現在最具危機感的是車內有一隻疑似蜜蜂的動物在飛。會比蜜蜂好一些。它差速器自动锁定。对，它如果有侦測到有需求的時候，它就主動介入。射水。那等一下一樣，我們讓火候将控制系統作動一下再下去。好。我们刚才非常幸運的開到了 Trophy 版本來進行這一次的越野體驗。這雖然是短暫的路程，可是以我在駕駛過程當中也耗費了超過13分鐘。畢竟越野這件事情就是慢慢來比較快，而且有很多的細節必須進行判斷，不論是過彎時的角度啊等等的，因為不知道前面的樹會不會忽然就擋住了你的路。除此之外，模式的切換也相當的重要，因為選對模式等於就可以擁有一條更快的捷徑。這一切都必須要歸功於 Defender 擁有豐富的性能，才有辦法完成這樣子的體驗。如果說越野是 Defender 的本質，那麼在這場年度盛事中，接下來要面對的考驗，從八角籠到模擬載運救援物資，甚至是野生動物的狹角穿梭，考驗的不只是車輛操控技巧，更多的是團隊合作。畢竟，當真正進入非洲大地，唯一能依靠的就是同隊之間的信任與互助。直至夕陽西下，我們以為垂釣金字塔並安放定位已經是當天最後的考驗，沒想到在用餐前的那一刻，試圖徒手拖動超過2.3噸的 Defender， 居然是消耗最後一絲體力，飯前運動。好在菜還不來。終於結束了第一天的挑戰，經歷這樣子，不論是體能的考驗、判斷力，又或者是指揮以及駕駛方面，對我來說又是全新的體驗，讓越野的層級更加的升華，並且駕駛技術各方面都有顯著的提升。當然，這或許也就是這一次 Defender Trophy 的一大用意，讓每一位的參賽者可以將自己的技術以及
對於越野的認識更加的提升之外，同樣的人際之間的相處、团队的合作，這都会是整個活動核心的要領。不過呢，目前也就經歷了2/3，隔天我們還有從早上到中午的挑戰，所以我先睡啦。1號帳篷，我昨天晚上就是睡在這一張裡面。當然必須要說啊，這次早上的活動其實非常的緊湊，我們等於突破了6個關卡，有3個跟車子有關，有3個呢則是體能跟技巧的考驗，不論是障礙賽又或者限定拉輪胎。不要問我為什麼不把輪胎立起来，我也很想。另外，如何把獨木橋綁好讓車子通過，以及把三腳架立起來，物資運送過去等等的這些部分，或許我們在台灣日常的生活當中很難經歷，可是試想，若真的有一天必須要野外求生的時候呢，這都是非常實用的技巧，而且也將越野車款使用的淋漓盡致。那同樣的，原廠也為了這一次的表演賽進行了頒獎，除了留神之外，最佳神隊友剛好就在我們隊上，只能說非常的與有荣焉，因為他的表現非常的好。同樣的，這個也見證了這一次的獨奏曲不只是獨奏，是非常和諧的協奏曲。2天1夜看似短暫，但這段對自我密集的訓練，可以當作來自 Defender 呼喚的教召令，借此成為一名合格的越野駕駛兵。除此之外，也是另一種跨入人車生活圈的難得回憶。但會不會懷念此次的經歷？我想先解決酸痛的問題吧。